顶礼本是释迦牟尼佛，顶礼文殊智慧用事，顶礼传承党上师，无上甚深微妙法，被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足，则愿皆如来真实义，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殊胜的菩提心。接下来我们学习《如不在心论三说海》第二篇当中的忏悔智。忏悔智里面呢，现在宣讲四种对治理，其中第一个延缓对治理分两个方面来进行叙述。第一个问题已经讲完了，现在讲的是依靠殊胜对境忏悔特殊的这个罪业啊，就是特殊的罪业。那么这个在颂文当中是这样说的，火锤圣语仪与三宝父母师长或与人遭作诸伤害。那这里的意思呢，是我们这些众生呢，无始以来的是以烦恼无明，这个贪嗔痴的这个吹动，或者是他们的这种趋势下啊，就这些烦恼的这个趋势下，然后以自己的身体、语言、心理啊，对非常殊胜的对境呢，啊，就我们经常所谓的功德天、功德天的这个三宝面前也好，或者说对自己有这个养育之恩的父母面前，或者对自己具有这个恩重如山的法恩啊，就是也就是说有法恩者这个上师。以及其他的人和众生面前呢，造过各种各样的罪业啊，就是造过各种罪业。意思就是说呢，因为我们也清楚，所谓的这个三宝呢，是世间当中是非常严厉的对境啊。我们无始以来在这个世间当中呢，自己没有这个办法控制，而这个升起烦恼，有时候呢，以无明愚痴啊，以自己的贪嗔痴，这个牟尼增上啊，等等各种原因，对这个三宝面前呢，也是经常伤害过啊，就伤害过啊。比如说有些人呢，以自己的嗔恨心，就是相对这个身中呢，也进行这个用身体来殴打，或者是用语言来进行这个就进行毁谤啊。用自己的这个心灵呢，就是发各种这个邪见，或者是升起恶心等等。在这样这个父母也好，或者三宝以及上师当其他的这个众生面前，如果我们以自己的身口意造作非常严重啊，从此以后一定会是堕入地狱恶鬼的，这种这个恶业呢，就是造的非常多的啊，就造的非常多。所以我们每一个人来讲，按理来讲是应该对这个三宝恭敬，可是我们修行的过程当中，对三宝有没有时时刻刻的恭敬心呢？很难说啊。有些时候呢，在这个烦恼的这种吹动下，在无意当中或在故意当中呢，也经常造过很多的罪业。有些人呢，就是对自己的父母，本来说是应该值得恭敬，应该尽心尽力的孝顺，但是呢，就不但没有报恩的，反而呢，就经常就是没有这个恭敬对待啊，就恭敬对待。现在有些大多数啊，社会上的这些人呢，经常对自己的父母不恭敬啊，殴打自己的父母啊，当然这个这种现象是相当多的啊，就相当多的。再加上我们对自己的根本上师也好，或者获得法恩的这些上师面前呢，也应该值得是恭敬，但是呢，在修行过程当中，经常毁谤他们呢，经常生邪见呢，有这种现象啊，有这种现象。所以这些罪业呢，应该说是相当大的。啊，就我们每一个人呢，在修行过程当中有没有自己反观自己，自己应该想一想自己的这种修行的历程，这样以后就很容易发现我们在这个生活当中呢，经常犯过这些这个滔天大罪，也就是说呢，经常就是违背了佛陀和我们这个上师的教言啊，就是教言。
尹锡翻中国，金城又做人，一切难赎罪，佛前弃忏悔。那么因为我们自己往昔的这个业力所感，所以呢，就是犯了就是不少的，那就刚才前面说这样的那样这样的这个殊胜对境呢，面前经常这个毁谤啊、殴打啊等等，造了这个不少的罪业，就是造了不少的罪业。这样一来呢，我作为修行人来讲，应该称呢就是罪业非常严重的人。那么这些罪业呢，也诸佛菩萨面前很难以这个就是得到这个宽恕，很难以得到饶恕的这样的这个罪业。那这些罪业呢，我现在有很好的机会，一定要在这个佛陀菩萨以及这个传承上师面前诚心诚意的，也就是说以这个莫大的罪悔之心，或者说是以这个惭愧之心呢，就尽心尽力的，就是通切的忏悔啊，就是通切的意义的发露忏悔。如果我们没有这样这个忏悔的话呢，我们前面所讲的一样，就是永远都是不能就是摆脱这个轮回或者恶趣的痛苦。如果我们仅仅忏悔的话呢，那也一定会是获得这个解脱的。所以呢，这个有关佛经当中的教证来宣讲呢，也忏悔是非常有必要的。比如说《金光明经》当中呢，也是这样的，就是我昔日所造的这个严重的罪业啊，严重的罪业呢，应该在具有势力的佛陀面前进行忏悔啊，就是《金光明经》当中也这样讲。我们这个忏悔的时候呢，不能这个表面上磕头声，一定要以这个诚心来，这个一定要以这个诚心事宜来这个忏悔啊。以前那个百丈禅师的话呢，他一般在这个丛林当中就是当这个相当知识的时候，有一次呢，他这个早上起晚呢啊，就是大概是迟到五分钟以后呢，他就特别的后悔，就是在这个佛像面前呢，他拿着那个戒尺啊，就是拿着那个戒尺呢，就是内心的这个忏悔。他心里想，我虽然耽误了一个人，耽误了五分钟，但这么多的几百个僧众的这个所有的时间加起来呢，就是要就是多少个时间，就是所以呢，自己也发自内心的忏悔。就是后来呢，也有很多的这个百丈禅师的一些这个忏悔文方面的一些这个教言啊，就是教言。所以我们作为这个修行人呢，真的遇到一些严厉的对境当中呢，有没有造过恶业呢？肯定是造过的，就是包括对我们的父母啊，对我们的上师啊，对我们的这个三宝，以及有恩德无恩德的其他的任何一个众生面前，如果我们造了特别就是难以弥补的一些罪业的话呢，那么我们现在应该值得忏悔。这种忏悔呢，按照一些高僧大德的传记来讲呢，真的是不管是以自己的身体也好，或者是用自己的生命来，这个忏悔也是值得的。以前，这个84位大成就者的传记当中呢，也是有这样的吧？前一段时间也是我讲过，比如说有一个人呢，他是在家人，然后他的上师是个出家人，这个上师呢就是经常要求他最好舍弃现在世间的一切宿舍，你自己到一个寂静的地方一心一意的修持。后来这个人呢心里想，可能上师呢嫉妒我现在的这个财力丰富啊，我现在这个财源滚滚，可能上师接受不了这件事情。后来上师再三的告诉他，你最好是放弃世间法，一定要认认真真的修持佛法，看破世间。后来他一直没有，最后他就好像这个醒悟过来了，就翻观自省，就是觉得是世间的一切说是没有任何事业，然后呢他就放下一切世间的就是这些就是说是啊，然后尽心尽力的修持的时候呢，一点感应都没有得到。后来有一天呢，就是有一天晚上，本尊呢在梦中告诉他，说是你已经违背了上师的誓言，你现在一定要忏悔，如果没有忏悔的话呢，你今生当中根本得不到任何成就。
后来他说我那个忏悔是需要什么样的这个忏悔，就编尊告诉他，如果你真诚心实意的忏悔的话，那你最好是把自己的四肢全部砍断，以这种方式来这个忏悔。后来他确实是也这样做了，就是四肢砍断以后呢进行忏悔，因为他违背过上师的教言以后呢，几生当中没有成就，但是在中阴的时候呢，他已经获得了这个成就。当然，这个公案听起来的时候，我们有些人可能有点害怕啊，就是连那个四肢的端出来，这种忏悔的话，绝对是有种这个残忍的感觉可能会这样的。但我们对佛教的任何一个教言呢，如果还没有深入了解的时候呢，有些境界和有些行为是接受不了，这一点也是情有可原的。但你如果真正是佛法的内容啊，就是融入到你的内心的时候呢，有些虔诚的弟子呢也会这样做的。包括我们这个藏传佛教、汉传佛教的历代的这些高僧大德们，在上师面前呢，就是在这个苦行，怎么样苦行，从他们的这个经历当中呢，也可以看得出来，就是他们内心的这种忏悔。我们呢，就平时都是这样的，不要说是以自己的身体声明呢，所谓的这个忏悔呢，实际上是并不是是特别的。这个深刻啊，就是应该说，从我昨天说的一样，就是表面上的一些，或者是口头上的一些忏悔呢，不一定清净你相续当中的罪业。所以，我们在这里呢，应该这样想：我们在座的每一个人呢，你在这一生当中呢，就是依靠上面的这些书生对经造过没有恶业呢？我觉得是肯定有的啊，就是尤其是我们。生长在一些大城市里面，以前呢根本不知道所谓的佛教的一些这个因果道理啊，因果道理。如果你不知因果真理的这个时候的生活呢，应该说是完全的已经离开了我们的这个因果规律的轨道。而且在这个过程当中是造了这个无数的这个罪业，不说其他的，光是你杀害众生呢，杀害众生的话，可能每一个人从小到现在啊，从小到现在呢，你这个自己亲属扫的。杀的，或者是让别人杀的，有多少个生命，自己都无法统计的。那这样的话呢，我看我们杀一些这么多的众生呢，是不是大罪人呢？应该说是这个罪业非常深重的人了啊。前一段时间开法会的时候，有一个人不是说了吧？他说是他是这个妇产科的医生，那么一辈子当中可能是杀过10000个人啊，就是我后来会去想一想，哎，这个可能整个怎么说啊？就是他的这个课程里面啊，就是包括他的碎息啊，包括就是劝别人做的，可能这些全部加起来，不然啊，你那个上班的时间有多少年也不太清楚。不过看到那个是个这个老年人，就是应该可能有这么多的人啊，真的在他的这个书上呢，就是失去过生命。那这样的这个罪业呢，如果没有忏悔的话呢，什么时候得以这个清净呢？我们以前呢，就是有些人也是有一个人告诉我，就是他是这个开了好像几十年的这种餐厅呢。在这个开餐厅的时候呢，就是也每天的是杀过就是多少个这个众生，有时候看起来真的这样的，这个有些老板呢，有些那个就是搞这个生意的一些商人的话呢，表面上看起来他的这个财力雄厚就非常不错的，生意也很好的，但实际上就是从他的背后呢，也有失去了许许多多的众生的这个生命，所以有时候看见一些富人呢，就是绝对是。不如这个街上流浪的这个乞丐的生活好，因为乞丐的话呢，他每天都是要一些那个饭呐。有时候的话呢，尤其是我们藏地的一些乞丐的话呢，基本上都这个念阿弥陀佛啊，就是 Om Mani Padme Hum。因为这些乞丐也知道，如果你以其他的态度的话呢，他们根本不给你钱。如果念一些观音行住啊，念一些。阿弥陀佛的话呢，别人都经常给他布施，所以我有时候看呢，就是汉地的一些真的一些这个大的这个董事长啊，一些就是有这个几百万呢，就几亿个这个资产的这些人的话呢，经常造的恶业是相当相当的大的。而藏地的这些乞丐的话呢，有时候他们这个晚上睡的时候也是很就是好像。感觉是他的这个生活是非常的这个快乐，早上起来的时候呢，就是他也就没有什么顾虑，就是很开心的，所以有时候呢，到底这个乞丐好还是富人好呢？就是我自己也是在一种这个犹豫不定当中。以后呢，就是当乞丐好好，还是怎么样？就是这方面你们自己也考虑考虑，
这是我们刚才前面讲了一个这个就是什么这个延缓对峙呢，下面呢就是讲这个所以对峙呢，所以对峙呢呢分三个方面来讲，就是皈依的原因和皈依的对境如何皈依。因为我们所以的话，昨天也讲了，应该依靠一个对境来进行这个忏悔。那么为什么是依靠这个依靠什么样的对境，如何依靠就是分三个方面来讲的。首先第一个，也就是说这个我们要皈依就是这样的诸佛菩萨的原因呢，有略所和光所。首先这个略所呢，在颂词当中是这样讲的，虽以为仅浅呢，我身或现亡，云何托赤罪古其书救活。这里呢意思就是说，我们为什么要忏悔如果有了罪业而这样死的话，那有什么样的就是不对呢？有些人可能会这样想的。那么下面呢就作者是这样讲的，我们如果今生当中也好，或者来世的这个罪业是相当慎重的，这些罪业呢没有得以清净之前，没有忏悔完毕之前，我的这个身体，我的这种生命呢，很有可能就是现这个色网比如说我这是杀了很多的众生然后我今生当中就造了各种各样的恶业，但是呢我没有来得及忏悔，就没有来得及忏悔，一直想拖到这个以后再忏悔以后再修行一直这样想，没有来得及忏悔。在这个之前，如果我色网的话呢，那么我永远都是在这个轮回当中是没办法解脱，就像四百轮当中所讲的那样，凡夫人造的恶业相当重，大多数都是往下堕的。所以我们呢没有来得及忏悔，提前就是死亡的话，那一定会就是堕入恶趣的，不能就是得以这个解脱的。所以呢我就就特别着急就是心里的特别着急，应该说这个在十方诸佛菩萨面前呢，很快的时间，最快的速度，最快的时间当中呢，我要向这个忏悔，希望所有的十方诸佛菩萨呢，你们也是也最快的这种这个时间来加持我，保佑我就是前往我，让我不要这个堕入恶趣，一堕入恶趣的话呢，那就是永远也是不能就是摆脱痛苦的，不能摆脱痛苦。所以我们在这里呢，应该是像自相续当中的罪业就是最好是这个先得以清净。前一段时间我们开发会的时候呢，也给大家讲过，我们念这个《金刚萨埵心咒》40万遍大家应该认认真真的念。如果你没有念完之前事的话呢，真的自相续当中肯定有很多很多的罪业。那么这些罪业呢，就是一直伴随着你的这种这个身体那这个时候呢，你来世是能不能有没有把握就是获得这个解脱呢？我看每一个人来讲是非常这个困难的困难的。所以呢，我们临死之前呢，一定要尽量的自相续当中的罪得以清净。我的师众都是有这种向往，但是就是有这种希望，但是能不能成功也是很难说。我都很想就是在晚年的时候，如果能活到这个活的时间稍微长一点的时候呢，就晚年的时候应该就是在一个寂静的地方就是两三年当中专门这个忏悔，就是专门观自己的心，因为我们。虽然在出家也是很长时间，然后呢，也给别人讲经说法，自己也是闻思修行这个时间是比较长的。但是真正有些这个念忏悔文就是观察这个内心依靠四种对峙呢，这样修持的时间呢，就是不太多的，就很想呢，就是在这个专门腾出一段时间来，就是静静的这个忏悔。但这个也不好说，因为我们人的这种宿命呢，就是就是可以说是突然性的，就什么时候这个四浊阎罗君呢，就是来到我的这个面前，就是而这个死亡就是谁就是定不下来。如果我的相续当中这些罪业没有得以清净，一刻以后我的勤诚的这种身体上或者是我的这种心里呢，甘肃而涌进过饱的话呢，那非常可怕的。
以前我们那个学过的一些《仙玉经》当中，在这个拘牛神佛的时候呢，有一个人贪污僧众的财产，后来他没有来得及这个忏悔而这个死了。就是当时同时也可能就是他以恶语来就是骂别人啊，就是这个后来呢，这个人没有来得及忏悔而这个死了。死了以后的话呢，就是编成一些特别错的这个怪语啊，就是怪语，一直呢就是生生世世都是生在这个就是肮脏不堪的一些这个粪坑当中。那么这个仙界千佛啊，就是仙界一千个这个佛，来到这个世界的时候，这个众生呢，就是还不能得到解脱的啊，就是现在一直都是在一直永远都是一直转生在这样的这个恶趣当中。所以当时如果他来得及忏悔的话，那也不会转在这样的这个恶趣当中啊。所以说呢，我想我们在座的人啊，应该就是发自内心的这样想，每一个人呢，对自己未来的这个这种前途啊，就是不得不考虑，就是除了一些牦牛啊、旁生以外的，我未来变成什么样的？我未来就是有什么样的这个希望？这一点恐怕每一个人来想是有的。如果有的话呢，看你造过罪没有？如果造过罪呢，那你要不要值得忏悔？如果你没有忏悔，死亡这个突然来的话呢，会不会这个获得解脱啊？连自己的是把握都没有，所以很多人呢，在这个晚年过的时候，就是如果就是来得及忏悔的话，恐怕这个你自己心里也是很快乐的。虽然我所有的这个修行没有得到境界，但是我还是念了一定的这种这个忏悔文呢，就是应该说是在我的这个相续当中，你的这个罪也是减少好多，就是自己也是有这样的。这种想法啊，就这种的想法，所以呢，我想这个学习佛法呢，应该是用心来这个学习，不是用表面上，也并不是用外表的这个意识上啊，就是意识上你弄得再浓重啊，再怎么样，也实际上不一定是有非常大的这个利益。应该说，你对每一个人从自己的内心当中有什么样的这个改变呢？只有这样，对你来讲是佛法是最有利的啊，就佛法是最有利的。所以所谓的这个佛法呢，应该说对我们每一个人来讲呢，就是有一定的帮助啊，有一定的帮助。这个帮助呢，应该自相续的改变啊，从自相续的改变的角度来按你的。那么下面呢，这个刚才所讲的，这个皈依的原因，就是在进行这个光说啊。光说的时候呢，思维寻俗死亡而升起这个皈依之心，然后思维死亡及其恐怖而升起皈依之心，分两个方面来讲的。首先是第一个问题，我们一定要思维。就是一定要升起这个皈依三宝，皈依这个三宝之前要进行忏悔的这个心呢。那么这个也是分律所和光所色义分三个方面来讲。首先呢，就是讲这个律所，所以我们在这里呢，已经讲了这个皈依，就是皈依，也就是说是一种所以对治理。这样的所以对治理，实际上以前的汉传佛教当中也是有的。比如说以前那个白云禅师啊，就是白云禅师呢，他的一些这个忏悔法当中呢，有这个三种忏悔法和这个七种忏悔信啊，就是七种法信，就是七种法信。首先那个三种忏悔法当中呢，就是他讲的这个做法和去向无生啊，其中的这个做法呢，就观想什么呢？就是观想这个诸佛菩萨啊，就观想自己的传承上师啊，就是在他们面前进行忏悔，就是这个叫做是做法的。然后那个什么叫做趋向呢？所谓的趋向，我们前面讲的这个炎黄对治理和没有什么差别。反观自性，自相续当中塑造的罪业升起，极大的后悔之心，就是这个所谓的这个趋向啊，就是趋向。然后这个所谓的无生呢，就是对自己塑造的罪升起忏悔之心，然后发誓言以后再不造任何罪业，就这样的心。所以这三种呢，实际上我们的这个四对治理的很多内容呢，就是应该说是相适应的。然后将七种法性的时候呢，比如说这个惭愧心啊、恐怖心啊，还有这个严厉心啊、菩提心啊，还有应该说是平等心啊等等，就是有这个七种法性啊，就是七种法性。
用这个七种法心来这个进行忏悔，所以我们在这里呢，就是捋索的时候，大家也应该明白，就是依靠在这个四种对治理当中的所以对治理，在宋词当中是这样讲的：神神不足行就四神不足行，不待罪，敬佛，无论病为病，速斩不可食。那么四诸阎罗君呢，实际上是没有任何这个可信赖的就是这个四诸呢没有信赖的，他不可能觉得等待你的罪也就是清净没有，不管是有病也好，没有病也好，人的这种宿命呢一定也是不可靠的，就相当脆弱就是相当脆弱。我们也知道所谓的这个四诸阎罗的话呢，那么他会这个突然降临的就是突然降临的。以前法王柔夷宝的那个就是中原心之名殿当中呢也是这样讲过，就是这个使者大帝如暴雷，然而谁也不知何时到就是意思就是说呢就是死亡这个原底呢实际上是就像是大雷一样的，什么时候到呢就是谁也没办法这个知道的，所以我们的这个宿命呢什么时候失去谁也不知道。有些人可能会这样想，为什么这个怎么着急怎么快的要忏悔为什么这样实际上我们这个修行佛法呢最好这个怎么说就是越快越好就是越快越好。因为如果你没有这个快快的修行的话，四诸阎罗君呢什么时候就是来到你的面前呢就是根本不知道的。而他也是根本不可能是当到你的所有的罪业已经就是清净完毕了，所有的这种修法呢已经圆满成功了，所有的一些事情呢都已经这个完成了。然后在这个时候出现，这个时候呢把你带到这个四路当中去就是没有这样的，他就是突然会这个降临在你的这个头上，在这个时候呢你就不得不承受自己的所有的业报。我们现实生活当中也可以看得出来，就是有些呢就是有病的人呢就是死亡的，有些人呢就是根本没有任何这个四大不跳的现象一点也没有，没有任何病的这些人呢也会这个突然这个死亡的，突然死亡的。所以呢我们的这个生命呢就像龙梦菩萨呢就是在这个清咏书当中是用这个比喻就是被这个风吹动的什么这个碎泡一样的或者说是像那个宝满论里面呢也用了一些比喻，比如说这个风吹动的这个灯火就是的灯火一样的，就是也就是所说风中残烛。那么这样的这种生命呢什么时候就是你也就是说失去了现实的这种现象是谁也就是无法固定的。有时候呢你正在这个说话的时候就是死掉的，有时候呢你长期卧床不起而这个死掉的也是有的，但大多数都自己在根本没有靠力的过程当中呢会死亡的。所以我们没有赶紧忏悔呢，那就是你一直认为是我以后我们现在汉地的有些城市里面的很多人是这样讲的，我现在不行了，我现在学佛忏悔的时间是没有，以后我退休以后我再这个好好的修行呢，我退休以后呢还不行了，我儿子什么这个女儿长大以后让他们结婚以后再这个再修行呢让他们离开时间以后我再修行呢，可能会这样想的，以后一直这样退最后的话呢，那么这个什么时候修行呢就是什么时候修行。所以呢我们这个在相续当中应该有一个迫不及待，应该有一种紧迫感，没有这样的紧迫感呢，所谓的这个无常呢就是非常的恐怖就什么时候的死呢就是根本不知道就是明日死也这个睡也不知道，那么今日当精进。我们因缘品当中也是就是有这样的教言有这样的教言。所以我们在座的人呢明年这个现在的时候有没有在这个事件当中失业就是没办法固定的这个所谓的这种死亡呢就是突然而出现的前一段时间印尼发生地震的时候，早上5点钟的时候，人们在这个沉睡当中，大家都正在这个做美梦在这个时候突然这个就是这个出现这个地震，就是最后5000多人就是已经这个就离开了这个人间。所以我们有时候呢就是觉得是自己可能还要活很长时间呢，有些病人都这样讲，我可能病人会死的，但没有病的人不会死的。我们藏族有一种俗话叫做是这个一个病人的眼里呢就是会死100个没有病的人。
因为病人呢一直老死不了，就是我这个一直这样等着的。但是在他的眼里呢，就是经常这个也死了，那个也死了，就是最后呢，就是会这个死亡很多的人了，所以我们有时候呢，这个生命呢，就是真的是特别脆弱。不管是你坐车也好，你睡觉也好，有时候很多很多的这个这种死亡的这个因缘呢，就是会这个出现的啊，就前两天就是在这个道办工人呢，我们这个色达下面的道办工人，他们在这个修路的时候呢，好像有一个工人就是准备把这边的土呢，就是倒在这个水里面，结果倒在水里面的时候，把自己也是一起就是，就跳在这个水里面去了，然后他们所有的工人在河边就是照这个他的尸体，当时别人问的时候呢，说是就是跟这个土和一起就是。也跳到河里面去，那这个什么样的因缘，什么样的谁也不好说的。所以我们有时候坐炉的时候呢，就前一刹那就是我们这个活在这个人间的，但是后一刹那呢，就是已经变成众生，很有这种可能性。所以我们现在呢，作为这个修行人呢，最好是不要就是推迟就是不要想明年再修吧，明年再忏悔吧，或者是我这个老了以后好好的忏悔吧，我现在好好搞我的这个工作，搞我的这个事业就整天。有这样像的话，的确是有时候这个不是修行人的一种做法，一定要就是马上要修，马上要看了，就是不要再退了，就是再退的话呢，实际上你的修行是不会成功的，不会成功的。因此他这里呢就是在论说的时候呢，应该这样宣讲的。下面呢宋子当中也这样说因我不了之四十舍以切，故为轻于仇，遭种种罪也。因为我们这些人呢应该说这个自相续当中的无名愚痴所盖就根本不知道众生的这个生命是如此脆弱的，或者是这个生死大事的这个问题上呢，就很多众生是愚昧无知的，根本不能了解他的真相不能了解真相。在死的时候呢，你所有的这种亲友或者说这个属用就包括你的这个王冠家产荣华富贵以及这个名声地位等等，一切的一切全部要舍弃全部连就是比如说有十万个眷属的一个大德的话呢，就是连一个弟子也是不可能带到这个后世去的就像是这个酥油里面就是拔出一根这个汗毛一样的就是在这个上面呢，就是不可能有丝毫的这个沾染。同样的道理，当我们离开这个人间的时候呢，只有孤独一人，就是除此之外呢，就是连一个也是没有的。所以我们现在的世界上的人呢，有时候看起来真的非常的可怜很愚痴。你知道是你的宿命是能活多少年呢？但每天都是围绕自己的这种生活事业名声地位一直是这个奔波忙碌实际上你回过头来就是得到什么样的利益有些人呢就一直想这个积累钱，有些人呢就是一直想获得这个一些地位所以看起来世间人有些做法是真的是这个疯狂的世界一样就没有任何意义呢。但是他自己的根本不知道，他不知道自己的生命是到底什么样的。当你离开这个人间的时候，唯一的善法呢，就对你来讲是有一定的利益。除此之外，一切的一切都没有任何。而且呢，你在生存的过程当中，如果造了无数的这种罪那你的这个后世是怎么会这个清净就是怎么会干出这种过报？这方面根本都是没有这个考虑。所以信佛教的人呢，真的我觉得是非常荣幸，基本。上就是已经这个了知这些真相就是现在实践的很多法是没有意义的，这一点知道的。但不信佛教的大多数的人呢，对这些方面一无所知，还认为自己的这种这个见解呢、就是非常正确的。看着一些学佛的人以后呢，他觉得是他们的这个精神有问题，就是他是这样来对待。所以我想呢，我们这个佛教的一些道理呢，你当然不承认是你的事情也可以的，但是你应该知道。去观察就我们这个所宣说的这些道理呢，有没有利用？如果你没有利用的话呢，没有利用的话呢，你有没有一些这个真理来破斥就有没有破斥的这种能力没有破斥的能力的话呢，你也不得不承认佛教的观点了。
所以我们试的时候呢，根本不知道设计一件。所以为了在这个短暂的现实人生生活当中，为自己的这个亲朋好友而经常呢，就是升起嫉妒心啊、贪恨心啊、贪心啊等等，就是也升起了无数的烦恼。为这个自己和对自己的一些这个什么，就是亲人呢，就是要这个派出一些怨敌啊，就是也就是我们所谓的这个呼亲灭怨吧啊。就是为了就是保护自己的亲友，为了这个消灭怨敌啊，就是造了这个无数的这个罪啊。其实我们是活在这个人间当中，真的是很多人就是为自己的这个亲友而造罪的也相当多的。就是有些呢就是对自己的这个亲友呢，就是升起极为强烈的这种悲悯之心；有些呢，就是为了自己的亲友而升起什么这个嫉妒心呢？就是嫉妒心的这种罪业也是特别的可怕，就是没有忏悔呢，就马上会转成这个旁生啊，就是变成这个旁生的。以前那个梁皇禅，就是这汉帝呢，就是所谓的这个忏悔之王吧，就是忏悔之王的来源呢，也是这样的。当时梁武帝，在这个他的这个王后啊，就是有时候呢，就经常对这个刘公嫔妃生起这个嫉妒心了。就嫉妒心以后，后来就是他死了以后，这个梁武帝是当时特别的这个伤心。有一天晚上的时候，在这个房梁上呢，出现一个特别丑陋的盲鬼，就是盲蛇啊，就是盲蛇。这个盲蛇呢，就是用人的语言来告诉他，他说我以前呢，就是在这个皇宫里的时候是，对他们生起极为强烈的妒忌之心。那么我现在转世这样的这种旁生呢，现在我的这种感受是极为的这个强烈，就是十分痛苦啊，就是你能不能想尽办法，就是让我这个脱离这样的恶趣？最后呢，就是盲蛇都已经不见了。盲蛇不见以后呢，就是当时梁武帝大家也知道，说他的这个威望和势力是相当大的，然后他就召集一些释放的这个高僧大德，然后呢，就是像那个包智禅师等等，就是这些高僧大德呢，就是他就召集一合，让他们就是进行这个汇集一本这个忏悔文啊，就是大概有十卷吧，就是现在很多汉地的高僧和居士呢，就是特别重视的一部这个忏悔文，然后他们编辑了这部忏悔文议和的话呢，那就有一次也在梁武帝面前就是出现一位这个天人呢，他就非常的感谢，就是说我这次已经离开了恶趣的身体，我现在已经转生到天界。从此以后呢，就在汉帝来讲也是就是对这个忏悔文是极为的这个重视。因此我们如果真的依靠这些忏悔文呢，忏悔也好，或者是没有来得及就是提前这个死亡的话，就是包括就是我们对金刚道友也好，我们对人和人之间就是产生的这个嫉妒心呢，也应该说是非常这个可怕的。以前在这个魏朝的时候吧，就是有一个叫做是这个杜昌，杜鹃的杜，这个，然后他的这个妻子呢，也是这个嫉妒心相当大的。有一次，有一个药患呢，就是给这个杜昌呢，就是理秃发。理秃发的时候呢，就是他的这个妻子看见以后特别不高兴，就是生起这个嫉妒心，然后马上把他的这个手指就砍断了。手指砍断了以后，过几天以后呢，就是就是那个刚才他的妻子的这种什么树枝呢，就是被这个狐狸就是咬断了，就是然后就是感受呢，就是特别难忍的痛苦。然后再过一段时间的时候呢，他的这个丈夫呢有听着那个另一个药患的这个唱歌啊，就是他当时也唱得特别好。后来呢，他又生起这个嫉妒心啊，他又生起嫉妒心，然后呢，就马上这个砍断了他的舌头啊，就是刚才药丸的那个砍断了舌头。在没有过几天的时候呢，就是他的这个妻子的什么舌头呢，就是进行糜烂，就是十分这个痛苦。后来他自己也觉得是可能不太对，就是然后引起一些这个禅师啊，就是让他这个诵经。诵经的时候呢，就是他自己也是忏悔了七天七夜。七天七夜以后，这个有一次就是禅师呢，就给他一直念咒语啊，就是念这个忏悔文。念忏悔文的时候，从这个他的口里面就是出现两个
这个杜舍啊，就是念个杜舍。然后他出来的时候呢，整个禅师就是念得越快越近，越快越多。那个时候就是这个色呢，就是两个都已经出来了，掉在地上，掉在地上的时候呢，就不见了。而且就是他的舌头呢，就是已经这个恢复了啊，就恢复了。所以呢，在这个汉传历史上来讲呢，就是有些时候呢，在这个寄生当中的这个报应呢，就是我们对这个自己方面的一些怎么说啊，就是。就对这个自己的亲友方面的这个造的恶业也是相当多的，就是当然对这个怨恨的敌人方面造的恶业都是更不用说了，就是我们经常这个对别人生嗔恨心啊，就对这个就原地方面就是生的这种烦恼是非常多的，因此呢我们要知道你在临世的时候呢，就是这些都是没有用的，就是一定是对你的修行和解脱有一定的障碍，就是值得忏悔啊，就值得忏悔。下面这个光说当中呢，应该这样讲，就是这两个也其实实际上结合起来，粘在一起的话呢也比较好解释。除敌化虚我，逐亲也掩灭是。我身必死亡，一切终归我。意思就是说，我们前面所讲的，不管是怨恨的敌人也好，自己的亲戚朋友，包括自己的生命呢，实际上死亡以后呢，什么都没有。我们在人间的时候呢，不应该为这些而这个苦恼，不应该呢，就是为这些而这个造各种各样的恶业。现在实际上的人们呢，真的为了自己的儿女啊，为了自己的这种亲朋好友呢，也造了相当多的罪业。然后为了就是摧毁敌人啊，这方面也是造了很多的恶业。其实你如果真正要按那个我们佛教的观点来进行观察的时候呢，所谓的这个怨恨的敌人呢，怨恨的敌人，你到了一定的时候呢，就是这些怨恨的敌人有些都已经离开了人家，有些呢就是不一定是对你这个有仇恨的，就是变成自己的这种亲人的，所以所有的这个触敌呢，可以说是这个化为乌有啊，就是全部呢就是没不存在了啊，就到一定的时候，这些敌人也不可能有的。所有的这些亲朋好友的话，暂时你们之间的关系也是如此的密切啊，好像就是对你就是特别好。但是这些亲友呢，不管是你的亲戚，或者是你的道友、你的朋友啊、你的同学啊等等，就是这些人呢，到了一定的时候，对你之间的关系呢，不一定是如实的亲啊，如实的亲。而且大多数呢，已经离开了这个人间。那么这样一来的话呢，那么这些这个亲友呢，也可以说是灰飞烟灭，也就是根本呢，就是没有的，就是最后呢，就是全部都已经这个烟消云散了，就是都不存在了啊，就是都不存在了。同时我自己的身体呢，现在也是相当相当的执着，但是到了一定的时候，我也是一定会是死亡的。在死亡的这个时候呢，有没有什么就是值得生叹息的对境，值得生嗔恨的对境呢？绝对是不会没有的。我们不管是什么样的这个有名声的人物也好，或者是有地位的人物啊，最后死的时候呢，你把这个尸体一天的就处理了啊，就几个小时就已经所有的后事都办完了，就从此以后什么样的没有。有时候我们看见一些世界上的一些名人呢、一些演员呢、或者是明星个性呢，他们那个死亡以后呢，就是他尸体马上处理了，两三天呢，可能各大这个新闻媒体当中就开始以爆炸性的这个报道。完了以后的话呢，就是什么样的就没有了。人死了以后就是这样的，但实际上。当时为了这个亲友而造的这个恶业，造的善业呢，也是这个水深深影不离的啊。就所以呢，我们现在也应该知道啊，人活着的时候一定要在自相续当中的罪业，就是在十方诸佛菩萨面前忏悔，就是这个是很重要的。然后我们人活着的时候呢，不应该为了自己的这些亲人呢，为了自己的这些这个人呢，不应该就是造恶业。就是你这样造恶业的话呢，结果这个。业呢，你自己要代说。对他们来讲呢，就是也没有什么，因为这个轮回的本心就是这样的，一切都是无常的。所以，我们这个《入菩萨心论》当中呢，的确，内容是非常丰富的，有讲了宿命无常，有讲了人生难得，有讲了轮回和因果的这些道理，包括我们佛教的基本内容呢，都没有一个不讲的东西呢。我有时候这样想，这个《入菩萨心论》学得很好的话呢，那么大乘佛法也好，小乘佛法也好，所有的佛法的基础呢，一定会。是大好了的啊，所以如果你没有动到《入菩萨心论》的这个教言的话呢，我们这个佛教的基本知识呢，当然
讲这个对很多人来讲是恐怕是很困难的。所以藏传佛教当中呢，经常这样讲的，哦，他要这个出家了，首先要看那个虔心，首先要看这个如菩萨心呢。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这个里面的内容是非常这个丰富的。如果你把这个问题全部都基本上搞清楚的话，以后呢，应该说是变成一个非常好的修行人了。因此这次呢，这个机会是很好的。我希望你们呢，不应该就是扭在一个磕头上，就是从实际的内容啊，每一个道理呢，应该好好的这个观察。我们现在世界上面的世界上的人们呢，有时候非常可怜呐。他们对这个外面的一些设施，形形色色的这个外景呢，经常去观察，经常去讨论，经常去研究，但真正包括这个内在自己的身世问题啊，自己的这种这个发心问题的话呢，几乎都就没有人这个观察，没有人这个去这个研讨，就这一点是非常遗憾的事情。所以我们作为学习大乘佛法的人呢，既要观察这个外面的一些社会状况啊，或者是世间的各种学问知识，这一点我们也可以这个了达就可以了达。但是最关键的呢，人的生命是非常暂短的，应该自己有所准备啊！我明天是的话呢，我看我相续当中的罪前清了没有？我好好的忏悔过没有？然后我好好的这个修持，我这个不管是你的这个大圆满和大殊因的一些禅定的入定呢，这方面就是下过功夫过没有？然后自己相续当中的菩提心和处理心呢？就是关心过没有？当然，现在有些法师讲经的时候，磕头上是提一个处理心啊、菩提心啊，但实际上你怎么修、怎么样做呢？就是一点都没有这个，没有知识，这样也不对的。光磕头上说处理心、菩提心、处理心、菩提心，那这个也解决不了问题。今天讲到这里吧。